Hello，想问你们在上海房租多少钱？没有房租，我们有自己的房子。就我是个探销博主，方便去你们家看一下吗？我们待会儿要去公司，公司在装修。是老洋房吗？这里？对，老洋房应该不便宜吧？房租大概在2万。这里多大？这一套？这里100。这个天窗还蛮好的。出国来以后最喜欢的一个地方。怎么称呼你们？叫我去秋就行。叫我昊天就可以了。你们上海人吗？我是湖北的啊。我安徽的。你们来上海多久了？我5年多吧。我来了10年。你们做什么行业？我是做家居销售类。我是做室内设计的。对，现在自己开公司。几个小伙伴一起。欢迎来到我们的小家。哎，你们家装的真的很漂亮哎。家是我设计的。这房子多大？你看看家也感觉都大。100多吧，好像。号内只有85。就是你设计让它显得很大。是的。像这套房子上海买的话多少钱？巅峰的时候是1100，现在800万。这是你们俩结婚照不会吧？是的。你俩几年的？我96，他98，其实也算是婚房。这个灯有点特别，我看到。灯油灯加热完以后，里面那个蜡就会浮起来。贵吗？这灯？这个不贵，1000出头。火箭垃圾桶。本身这个垃圾桶变成了我们的零食柜。我喜欢你们家这个窗景，想让这个滤景自然一点，贴近我们。这边是厨房区域了。对，这个椅子好像不太一样，就显得有点优雅。它是一个中古的这种椅子。这个椅子贵吗？2000多。1把。所以我们只有2把椅子。而且厨房也有一个窗景。就你就算洗碗，你看的话，哎，也很舒服。这个话也隐藏了一个空间。哦，隐形门藏了房间，很重要的2个成员了。你们俩单独给猫咪做了个房间。对的。这么大一面的猫抓板，尽情的抓。能坐在这里的时候，也可以看着后面的投影。这边也是我们衣物的一个地方。衣帽间、猫咪房、影音贴加次卧。也会发现我们没有做洗衣区。对，我在你们家没有上洗衣机，因为我们当初想省空间，所以说没有做晾晒区，做了个隐藏式收纳空间，里面放了一个洗烘套装，直接嵌在柜子里面就很省空间啊。对，这个海尔云吸洗烘套装颜值还挺高的。像我平时其实加班还是挺累的，它有 AI 只需加湿，放进去15分钟速洗，洗的特别干净。像我夏天穿这种真丝的衣服，我都会选择轻柔摇篮洗，不用送到外面去洗，省钱，不用担心交叉感染。洗完直接放在上面烘干就好了。这大风量能把很多衣服直接烘干烘透，还有深度的除毛功能，对我们这种养宠家庭也是很实用的。这个其实就是我们的洗手台。这个镜子不会你们自己磨的吧？我看很特别。对，是的，我们自己手工打。打开就是我们的主卧。床的位置好像跟平常摆的不太一样。这其实当时父母是反对的，正好我们起来的时候能看到对面的绿植。这个也是我当时提的要求。这样的话，我就可以在这里挑。这个地方是他的化妆桌，在这它个里面藏起来的。哇，另外一个是我的办公桌，晚上的时候他卸妆，我这边画图跟他聊天。这个柜子哪里买的？这个是我爸自己做的。你爸自己做的？对，他就是做全屋定制的。所以当时装修的话，爸爸也有帮忙的。对，你们这是家族企业嘛？是的。这房子当时装修花了多少钱？大概花了80万。像你们现在一家4口，是不是在上海开销花了多少钱一个月的话1万多吧。这套房子是全款的，没有房贷，没有车贷，没有房。没有车贷，没有房贷。对，也是爸爸鼎力支持的。100平，你们2个人住很舒服哎。但是我还是觉得需要更大的空间，还小了一点。你们后面会考虑换更大的房子吗？因为家里还有一个别墅，也考虑后期装修。那套大吗200-300平。？200-300平就完全能符合你的要求了。差不多。前期爸妈帮忙会多一些。对的。对，现在的话，其实我们都自给自足了。